他们上级号召大家不要用 Uber 的服务啊，甚至在巴黎就爆发了出租车骑行殴打那个 Uber 车的司机。所以你说他到底是工人阶级在跟资本家斗嘞，还是可以送吗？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！今天只要大家打进400-807-0588，成都瑞士品牌8。操！我说他怎么找到你的车啊？他还就近拍车。这个50米处有违章拍照。正在通过行驶缓慢路段，长度150米。哎呀，我这啊，死不了好现在。哼，起不去了，不明白了。不会。哎呦，我的妈耶！帅他游泳啊！前方50米掉头。哎呦！有个车，有个车，有个车！哎呀，不该打！我操，咋引起来的？老板，现在还在一起会是怎样？我们是不是还是体面着对方，像结束时那样？明知道你没有错，还硬要我。那不是就在去好像路啊，在国家更说明个，你那路比路4买5个国家新或者8点买。以及江南北部的部分地区将有大雾。此外呢，华北、中南、中西部等地将出现轻至中度。是吧？对，是有这你看看，你老板不行，往这都看管到的当晚，还能才。哎呦，牛了！是个什么车？姐，大奔，撤回来。咦，我靠！我勒个去！500米处有测速拍照，限速70，